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方长勇，欢迎来到我的运动小天地。各位爆粉们，喜欢棒球运动却又不知从何下手吗？跟着我一起做吧。首先，先让大家来了解一下棒球运动跟重量训练的关系。棒球员需要透过重量训练来增强你的身体强度，不管是在你的打击、你的手背、你的跑垒、你的投球，都是一样的。那我们棒球训练的重量项目，我们分成三大部分：上半身以及下半身，还有你的核心。像我们在打击的时候，我们一样是从下半身把力量带起来，才可以有效的击球，把你的力量传导到球棒上。那你投球也是一样，也是从下半身把力量传上来，传到球上面去。但是这些东西我们都是要透过重量训练，从上半身、下半身，我们先把它孤立起来训练，那我们之后再做联动把它串起来。那我们核心的部分，我们分为上腹、中腹、还有下腹、还有侧腹。那我这里有准备了大概七样的动作，我们一起来做吧。今天要做的这个名称叫做卷腹摸膝盖。对，那这个东西我们有一个很重要的要切记的，就是不可以弄你脖子去出力，而是要弄你的中腹的力量去把你身体带起来，让你的手可以去摸到你膝盖这样子。对，那这个动作我平常我在做，我是都做50下，那我做3组。对，那每一组组间休息都是1分钟。对，那我现在开始做咯。第二个动作是卷腹摸天空，那这个动作一样切记，脖子绝对不可以去出到力量，这很容易受伤。对，那这个动作我们比较吃到的是上腹，跟相较于刚刚的摸膝盖来讲的话，摸膝盖是在比较中腹的地方，那摸天空比较上腹。对，那一样我一样是做50下，那我会做3组，那组间的休息一样是1分钟。第三个项目我们会比较着重于我们下腹的部分，那我们要特别注意的是，我们脚一定要伸直，最高点就到45度就好了，那下来不要落地，做大概30下，组间休息一样是1分钟，那我们做3组，那我现在开始来做咯。那我们现在做第四个动作，第四个动作跟刚刚第三个动作大同小异，我们第四个动作我们是交叉，上交叉。对，那我们一样是做30下，那我们组间休息一样是1分钟，那我们一样做3组，我现在开始来做咯。第五个动作是棒式，那棒式我会建议说有一个必备的东西是，如果有瑜伽垫你就拿瑜伽垫，如果真的没瑜伽垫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拿鞋子，因为我们在手肘碰到地板的时候有些人会痛，对，所以我们把它顶着就让它不痛而已，做个区隔而已，很简单。对，那做棒式有一个比较大家可能会比较要特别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屁股不可以太高，但是也不可以太低，我们必须在屁股跟你肩胛骨是维持一个水平的状态，就是这样子。那我现在我要开始做，那我们做的方式是一次1分钟，那组间的区隔也是1分钟，休息1分钟，那我们做3组。 OK， 开始哦。OK， 现在第六个动作一样是棒式，但是我把它称之为进阶的棒式，就是跟刚一样，我们一样是做棒式，但是我们的脚会抬起来，单脚会抬起来，各30秒，30秒之后换脚，这样子一样哦，要特别注意你的屁股不可以太高也不可以太低，这样子维持30秒，30秒之后换脚，这样子合计起来1分钟，那我们组间的区隔休息的间隔一样是1分钟，那我们一样是做3组，那我现在开始做咯。OK， 那我的第七样的腹肌的训练是侧棒式，这主要是训练你的侧腹肌。对，那一样要特别注意的是，我们侧棒式撑起来的时候，这手的高度、手的角度，不要太远，也不要太近。就大概这个角度就好。对，那我们撑起来之后，不可以太低，也不要太高，
那撑在一个适当的距离之后，手拿起来，看前面，这样子。那我们一次的训练是一分钟，那我们组间的区隔还是一分钟，我们做三组。但是每一分钟之后，我们要换边，等于是换手做，等于是换手撑起来。OK， 以上是我要跟大家分享核心项目。那我想要跟大家讲的是，我们棒球运动里面来讲，我们上半身与下半身还有核心哦。上半身如果很强壮，下半身如果也很强壮，但是你核心却很弱的情况下，会有什么反应产生？我们在击球，我们在投球的时候，我们的力量都会因为你们核心没有办法传导上来，而力量大打折扣。所以我们核心是我们连接上半身与下半身的桥梁。那为什么我们第一堂课就讲核心这个东西？因为它的入门门槛比较低，它不需要器材，它只要在你家里就可以做，家里地板就可以做了。那还有一点我觉得非常重要，最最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做任何的重量训练，我们做任何训练，我们永远都是跟自己做比较，我们绝对不要去跟别人做比较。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状况不一样，每个身体素质强度也都不一样，所以我们跟自己做比较就好。我今天可以做50公斤，他可以做30公斤，你就不要来做50公斤，你不要因为我做多少你就做多少。每个人都是每个人的个体。那你们如果有任何的疑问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都会一一的看，一一的回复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拜拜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方长勇，欢迎来到我的运动小天地。